你这什么脸啊？是啊。landing 了，然后你看，我们现在到啦，然后你看他以为他是大人啊，就一定要自己摸着那个座位，然后他从头到尾都绑着安全带哦，非常的配合。哪有？对呀，哦，还在动，还在动，还坐好。坐着。还在动哎。哦，对，安全带。安全带你看也有绑好。原来那个讨人厌的表情。什么表情啊？现在看妈妈一下，他知道我在录影，他就故意看另外一边。你看他很故意，他真的是一个很故意的小孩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